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袁弘排舞教室。今天跟大家分享曾几何时，本舞4个8拍4面墙，前奏重音开始，4个8拍，右脚起步。现在跟大家来分享12点钟方向，我们朝10点半方向，也就是左前方45度角的方向，做一个后踏回来。但是这后踏回来，第一拍呢是右脚往后踏，左脚往前踢，双手上举，3个动作同时，后回右进掐，踏转到3点钟方向做交叉掐，交叉掐，数拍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2节右回退并进，左回退并进，数拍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3节右脚做一个踏转180，踏转面对9点钟方向，右进掐，右进掐，左脚往前踏，停1拍，同时双手打开，踏停，然后再做右进掐，右进掐，数拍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4节左脚踏转180，踏转180回3点钟方向，左脚左前方斜进掐，斜进掐，右脚斜进掐，左脚斜进掐。第2面墙3点钟开始，我们口诀来带：后回右进掐，踏转交叉掐，右回退并进，左回退并进，踏转右进掐，踏停，右进掐，踏转斜进掐，斜进掐，斜进掐。第3面墙6点钟开始，我们数拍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4、2、3加4、5加6、7加8。以上分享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